All right, so 今天呢是十一月 the third 哦，十一月三号星期六。然后这是我和我的朋友 Tom。Hi Tom。Hello。Introducing you。啊，我们今天呢要去看一个音乐剧叫 Next to Normal。然后这个音乐剧呢是。Is it NYU? Is it put on by NYU Tisch? Yes, it is. Okay, so NYU Tisch. NYU Tisch is playing. Tom's job searching. That's true. If anyone wants to hire me. Yay! Tom loves health promotion related things. Health promotion, health education, health wellness, mindfulness, all that good stuff. All that good stuff. Because health is everywhere. And health applies to everything. So I hope you have a very healthy day.我之前看完了，然后呢，他主要讲的就是一个 bipolar disorder 的这么一个女生，然后她和她的家人是如何一起，就是不能说度过这个难关吧，但是如何一起 process 这个 experience 的，然后有很多就是特别戳我泪点的地方，然后就是很感人。然后现在呢 ，Tom 他说有一家。店很好吃，我们现在在到处觅食当中。然后这是 Rory， and there's Tom. It's a video. Oh my god, I do it again. It's every single time. Check out my quesadilla. It's just a basic chicken quesadilla. I'm really excited to eat it because it's cheap, and it was my idea to come here, so I'm taking all the credit. You're taking all the credit.今天呢是十一月四号星期日，然后现在正在往一个 coffee shop 走。然后今天我们俩约在一起去咖啡馆，也写作业什么之类的。原来呢，今天是我的 quote self care day， 但是呢，就是要做的东西还是比较多，所以说。我就想先把，就是今天希望七点就回家，因为就不到待的时间很长，这样晚上的话我还有一些时间，就是给我自己收拾东西啊什么之类的。终于到家了，我现在好饿呀，我要吃饭，然后看《明星大侦探》。我是快六点的时候离开那个 coffee shop， 所以说今天还是比较 productive。我虽然还有一项任务没有完成，但是。因为这个周末其实是我的生日周末，本来呢我是打算把今天都留给自己，然后做自己想做的事情，但现在看来的话有一个晚上的时间留给自己。Yes, it is. I'm capturing all of these moments. Yes. All right, well, Ariel, what are your nose and eyes?Is I'm just exhausted overall. But what's new? Oh wait, why am I feeling you when I'm talking? I'm just exhausted. My hair is awful too. So all of these are pretty low. But my high is. Oh, it's also my birthday. But I think that's a high, not a low. Okay. Joseph saw me. Happy birthday. It was really cute. And then my high is I'm going to California this weekend. Yeah, and the best part is I didn't pay for a ticket, Bob's parents did. So. Oh, nice. Guys, I was getting flowers to surprise you. Alright. 今天呢是十一月八号星期四晚上十一点半左右，然后现在正在打包，因为明天就要去加州啦。我是明天晚上九点多到，然后一直待到周一晚上九点多，然后我再坐飞机回来。我到再回到东海岸的时候，应该是星期二早上。这个旅行在某种程度上来说算是我的一个生日礼物吧，因为机票呢是小安子他的父母出的。然后大部分的时间也会和他们在一起，也算是一个放松吧。因为十月份的时候比较忙，然后自己压力也比较大，所以说，有一点点小激动。
今天呢是11月16号星期五，快6点了。然后刚才呢我去了一趟 Party City， 然后买了一些装饰品，因为因为呢我们7点的时候呢就是我们的 ASAP Thanksgiving Potluck， 现在就在往那个地方走。因为每一年我们协会呢在感恩节那个周的前一个星期呢会举办这么一个 potluck 的活动，我们会提供一些就比如说火鸡啊 ham 什么之类的，然后大家可以带一些自己想带的吃的，一方面呢就是给大家放松一下因为就是等到我们从感恩节回来之后，就他就开始特别特别忙了。第二方面的话就是庆祝一下，因为一学期这不还有5周吧就结束了。还有一个呢是因为我们每年的 e-board election 就是在这个 potluck 举行，它后面会有一个小小的选举演讲的一个成分，所以说我们一会儿见。我要赶快过马路。 Hannah 他们正在的。 Oh hi Hannah, do you want to say hi?嗨，所以他们现在正在 set up， 然后呢，我在路上呢买了一个蛋糕。So， 我买了一个，本来呢我是要带那个，怎么回事？本来呢我是要带那个叫什么来着，饼干的，但是因为今天是 Daniel 的生日，所以给他买了个蛋糕，然后买了两瓶 apple cider。这是 Hannah 的 setup。I talked to someone today from the northeasternmost province of China. That's where I'm from. 我听不懂他。Oh, it's okay. It's our dialect. It's okay. It was really embarrassing. It's okay. It was so.Joe's not waiting. Joe, thank you. So there are lots of new initiatives that started by Joseph, and our executive chair. He's also very supportive to all of our role and other chairs. Excuse me. Happy birthday!现在是11月20号星期二，然后晚上5点半左右了因为这周是感恩节周，所以说明天开始学校就放假，一直放到5号，哦不对，一直放到星期五，然后再加上周末，我们一共可以休5天，所以说今天就在单位待的时间比较长，因为想把工作都安排好然后回家没一会儿，我主要呢就是做了这么一个周末的安排，因为我们是从周三一直开始放假，放到周日嘛，然后呢周四的时候有个 Friendsgiving 这个周末我就想把它变成 productivity weekend， 所以说这边写了一些我希望这周末可以解决掉的任务。我是上周二早上从加州飞回来的嘛，然后因为周二又上班又上课的，所以说早上从飞机场回来之后洗漱之后就忙里忙外的去上班了。周三的时候呢我们有那个一个法律课的一个
paper 要交，然后周五的时候呢，就是我们协会 Thanksgiving for Luck 各家我们的选举，反正玩的也就是挺玩的啊。然后这周末呢，主要就是因为我们协会有个 fellowship 就想申请，然后主要就是在做那些事情。过去的这一周呢，其实我过得并不是特别顺。我跟别人形容的就是说，过去的这些呢是我的 week of denials， 因为陆陆续续都在听到各种各样拒绝呀，或者是批评类的建议和意见。首先呢，就是我的 journal entries， 因为我十月初的时候交了一个，就是把我的一个文章投到了一个 journal， 然后它的那个结果回来了，我没有被 reject， 但是我也没有被接受。他给我的 category 是 borderline， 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他两个 reviewers 都给了我很多很多的建议，然后他希望我把我的文章根据他的建议改一下，然后下期的时候再投。那这两个 reviewers 呢，第一个呢还不错，因为他至少表扬我一些。他主要的建议和意见的话，就是说我的那个 discussion 不够强壮，他希望我可以再更深入的再讲一些就是 analysis， 这样式的话我的 argument 才会更好。那第二个呢，他不仅仅不喜欢我的 discussion， 他也不喜欢 design， 然后他还抨击了我的那个 method， 反正他就是非常非常 critical 的这么一个，他讲的那个建议和建都非常好啊，对于我来说的话，我就是很受益。但是呢，在当下得到那样的消息的时候，还是不是特别开心。我看完之后我脸就红了，然后脸心脏都在蹦蹦蹦蹦直跳啊，反正有一点点小失望，但是没关系，我现在已经有所调整了，然后希望等到我暑假的时候能多出来一些时间把它进行一些修改，这样的话四月份的话，他们另外就是他们下一期刊的那个之类的是四月份，然后这样的话就可以在四月之前给它交上去，就是毕业之前交上去。那第二个 denial 呢，是和简历相关的，因为我收到了一个怎么讲广告吧，就是有个网站叫 topresume.com， 然后他的意思就是说你可以把你的简历投给我们，然后我们免费给你做 consultation。 我就说 OK， 肯定是免费的。结果哎呦我的妈呀，反正大概呢就也是非常非常 critical 的一些建议比如说什么感觉我太多 passive tone， 没有 enough action， 没有足够的 action verb， 还有什么语句不够精彩，没有体现领导能力，没有体现管理能力，大部分都是行政相关的没有讲我的，没有突出我的成绩其实我还是非常开心的，说实话，因为他至少和我平常的一些 critique 不一样。因为平常的话就是比如说啊，你这个版面有点不对，或者是啊，你这个应该换上换下，都是这种和内容无关的。然后他这个是我也不知道是人工的呢还是智能的呢，他好像真的有看我的内容，然后给我了一些建议，因为他把语句给挑出来，就说你这样写特别无聊，特别不出彩，你应该这样写第三个呢 denial 有些私人，所以说就不说了。那第四个 denial 呢是这周一，因为这周一的话我们因为我们上周五不是做那个选举的演讲嘛，那周一的话我们的 ballot 就公开了，然后我们的 soul member 就可以投反正就是一个很大的这么一个任务。然后这个任务呢是我 communication chair 最大的一个 responsibility，高大了。第一的话是我不够细心，因为它有很多就是 logic flow 的一些问题，我在之前没有很细心给它 troubleshoot， 还有一些就是比较基础，比如说 title， 我就是特别特别。今天呢是11月22号星期四，也就是感恩节。我有个 Friendsgiving 是在我学姐兼现在是同事的家里。早上呢我买了一个 cheesecake 一会儿带过去，然后昨天晚上呢我就是临时的管我的学生借了一堆 card games 也带过去玩。
在是11月25号星期日早上8:30左右。然后呢，我今天起来比较早，因为要去咖啡厅待一天。Good. Also, the reading is in the book, on page 333, 380, what am I talking, 388.